这个爱心蝴蝶有点好看哦。折法不是很简单，宽边对边对折，这样边与边对折，又对折，这条边折到中间线，角与角对折，角折到中间交叉点处，展开，把角这样折到里面去，沿着条折痕把这翻上去，沿折痕这里折过来，沿折痕这里折下来，翻面，重复刚才折法，这里从中间展开，这边也展开，这个角折上去，竖的这条边与这条线对折，展开，沿折痕折到里面去，重复刚才折法，这个角翻上去，从这个点到这个点这样翻折上来，这个角翻回来，重复刚才折法，翻面，这里翻过去，这里翻下来，这个中间点到这个角，这样翻折，这里是这条边的延伸线，这里翻回来，这个角往右边翻，这里重复刚才折法，翻回来，从这个地方往上翻折，同时这个角折到这条折痕上，旋转，这条边与这条边对折，这里这样翻折上去一点，重复刚才折法，这里折上去，翻面，这个角翻下来，小角折上去，翻回去，往里翻折一个小角，捏住这个角这样整理，重复刚才折法，
折好啦，非常好看，你也来试一下吧。